大家好，大家都知道，现在房子格局都是五花八门的，有些户型的衣柜就是不能正常化。今天就分享一款床靠背的拐角衣柜带书桌一体柜的制作，纯干货，储物空间满满。一起来看看制作过程和完工效果吧。感谢大家观看，谢谢，关注我，下期更精彩。